来看高雄有一个大学生，因为接买2天的渡船的月票判决申请补发，也毋过互船公司拒绝，学生就去提告。法院是判讲船公司败诉，爱赔这学生3771块。船公司讲月票顶头其实拢有注明，判决是袂当补发，也毋过因是尊重法院的判决。 高雄轮船公司有提供高雄科技大学基丁军校的学生囡仔坐基丁渡船的月票优待。有一个细科的学生，112年无细字，将家己才买无2天的月票补无去，申请补发。不过船公司认为，当初买票的时阵就注明为实无要补发，因此学生提告。最近判决落来呀，轮船公司败诉，法院认定月票顶悬有相骗人名，会当比照铁路局的火车票。 记名票卡若是判进去，会当申请补发，还是退钱？在收到法院判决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做出决议，就是说把这个费用退给他。高雄轮船公司讲，学生月票是纸卡，真歹预防有人闪空棒偷用别人的。因尊重法院的判决，后续会讨论要安怎来改善。其实学生的月票112年有申请1056张，113年就剩817张。 佮加上政府在推售 T-Pass 卡，未来有可能会停止这项学生的优待。不过，桥倒摆的学生若是使用 T-Pass， 逐工来回都要加60块。有学生认为，月票1个月才1000块，也是太好。有些人也需要用到那个月票啊，不一定每个人都不需要。我觉得那个是特例啊，那个高银高速那是特例，那个还是要给我们一些福利吧，不然我们在这里很不方便。 高雄轮船公司讲，学生的月票优待是毋是要取消，因会斟酌来研究讨论。记者柯卡祖、邱朝阳高雄采访报道。